亲爱的叔叔阿姨小朋友们，天亮了，老莫家族要问候大家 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狗带猫铃，老莫家族的醒神法宝，让孩子瞬间从睡梦中笑醒。幽默风趣的家庭广播短剧，狗带猫铃。哎呦，谁的肚子里边养青蛙了？喂，是我肚子饿了啊！肚子饿了，再等会儿啊，爷爷马上就好。啊，好香啊！爸爸你别说了，我口水都掉出来了。来，你做一道选择题。我要吃饭，还做什么题啊？饭还没做好，分散一下注意力嘛。那好吧。先复习一道题，请问肚子饿了为什么会咕咕叫？因为回答完毕。我什么都没听见呢。小朋友们帮我回答啦。帮你回答？我怎么没听见？参见肚子给脑子打电话，肚子饿了为啥会咕咕叫这期节目。嘿，你倒还挺省事儿啊。好了。好吧，刚才算是一道填空题，虽然小朋友们填的空我听不见，但我相信你们都知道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是一道选择题。请问小莫同学，引起食欲的因素有 A. 食物的色香味， B. 肠胃消化道的饥饿收缩， C. 定时吃饭的习惯。这些都可以形成条件反射，促进肠胃道内消化液的分泌，唤起你想要进食的感觉。请问刚才你肚子咕咕叫是 A、B、C 哪种因素引起的？这是单项选择题还是多项选择题啊？你的意思是每天早上这个时候爷爷都该投喂我啦，所以肯定有 C。 定时吃饭的习惯，所以呢肚子里装了一个小闹钟。我昨天晚上的晚餐早就消化完了，已经饿得前胸贴后背了，所以 B 也是对的。知道了，肠胃消化道的饥饿收缩，所以肚子会咕咕叫。爷爷做的饭和菜色香味俱全，光闻到味道我就已经……所以 A 也是必选咯。是的， A、B、C 全选。你真是一个全能型的大吃货。哎呀，吃饭就吃饭，看什么书啊？吃饭就吃饭，看什么书啊？爸，我们家养鸟了吗？哎呀，又是咖啡又是奶茶，还有小莫，哪还有精力养鸟啊？还有你和妈妈，爷爷哪有精力养鸟啊？养了吧，我都听他说话了。说话了？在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爸，您肯定养鸟了，瞒着我们啊？真的？我跟你说啊，要不就是八哥，要不就是鹦鹉。爸，养了就养了呗，告诉我们多大个事儿啊？就是啊，爷爷，多大个事儿啊？我真没养鸟。那怎么总有人鹦鹉学舌，重复你的或者我的话呢？就是啊，重复您的或者我你终于明白了，我们家的小莫牌鹦鹉，或者是鹦鹉牌小莫我才不当鸟呢。当鸟好啊，你只要早上起得早，就一定会有虫子吃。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你不记得啦？我才不吃虫子呢，哪个小朋友想吃，你们拿走吧。可我没见哪个小朋友像你一样鹦鹉学舌呀。我只是重要的事情说3遍。什么重要的事情啊？爷爷说让你吃饭的时候不要看书。对，我们家这小鹦鹉，不对，我们家小莫是为了你好。看来我还要谢谢小鹦鹉了。我都说了，我不是鹦鹉。好了，别生气了啊！这吃饭的时候看书看报，还有生气、情绪激动，都不利于消化。是的，我刚才呢，只是因为看到了精彩的部分。好了，我不看了。你看，你呢也不要生气了，好不好？书可以说不看就不看，可是我这气已经升起来了，能说不生就不生嘛？倒也是，应该给你装个塞子。你什么时候生气了，把塞子一拔，噗，气儿就撒了。你们快离开饭桌，我刚刚撒气了。哎呀，你小子！
太好喝了。你又喝什么呢？酸奶，妈妈买的酸奶真好喝，妈妈说能够帮助消化。你呀是得喝瓶酸奶，不然的话会消化不良的。小莫呀，爸爸吃饭的时候看书看报不对，你呢吃饭的时候啊和爸爸拌嘴也不好。不是我要跟他拌，是他非要跟我拌。谁跟你拌呢？我告诉你，吃饭之前、吃饭的时候都不能吵嘴生气，更不要热烈争辩。哎呦，这在我们家几乎是不可能的事儿。这在我们家几乎是不可能的事儿。为什么？小鹦鹉，你是问为什么不可能，还是问为什么吃饭的时候不能吵嘴、不能争辩啊？为什么不可能？谁不知道啊？都是因为我们家有这样的一个爸爸呗。你倒是推得干干净净啊！看看，又开始了。看，我酸奶都白喝了。行了，我不说，让爷爷说，好吧？我说也好，我是医生嘛。爷爷说也好，爸爸又不是医生。哎呦，瞧把你爸爸憋的，这说的什么呀？他说的是，我就不想跟你说话。哦，对，可真是知父莫若子啊。小莫，还记不记得爷爷跟你说过交感神经和副交感神经啊？好像他们都是植物神经的一部分。哟，还好没说成动物神经。好像交感神经和副交感神经，它们的作用是相反的。没错，这交感神经的活动啊，主要保证人体紧张状态时候的生理需要。比方说你运动的时候，这交感神经活跃的时候啊，这肚子里边的内脏还有皮肤末梢的血管会收缩，心跳加快，消化腺分泌减少，肌肉变得有力，随时准备战斗。哎呀，这交感神经变成交战神经了。你有块肌肉啊，变得特别的活跃，是腹肌吗？人家腹肌是6块，你腹肌倒确实只有1块，但不是腹肌。那是什么肌肉啊？你口条上那块肌肉，你交感神经一兴奋呢，就会嘚啵不停的说。嘿，爸爸你不一样嘛。就是刚才呀，你们俩的交感神经都很兴奋，难怪我和爸爸老是干仗呢。原来是交战神经对交战神经啊。你干脆说省略点，神经对神经得了。我吃完了。小莫，你才吃了2口，怎么就不吃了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觉得饱了。来，我帮你看看啊。哎呦，你这是因为大脑完全被过激的情绪控制了。你又来了，莫半仙，这都能看出来啊？那可不，你的情绪一激动啊，消化腺的分泌马上受到了抑制，食欲会立刻离开你啊。还有这么多好吃的东西都还没吃呢，这食欲也太不负责任了，不打个招呼就走了。当你情绪激动的时候啊，你的交感神经系统就会兴奋，抑制肠胃的蠕动，减少消化液的分泌。所以啊，连你肚子里边的小青蛙都冬眠喽。哎呦，我肚子好疼啊，我得去热敷一下。爸爸，是不是你肚子里边的小青蛙在跳啊跳的？这都是因为他一边吃饭一边看书读报，这样一心两用，吃下去的东西啊就不消化啊！太好了！哎呦，小莫，你也不能幸灾乐祸呀！我没有幸灾乐祸，我是为那只小青蛙感到庆幸。要是爸爸消化太好了，那只小青蛙早就被消化掉了。你们肚子里边哪有什么小青蛙呀？我知道，是因为肚子饿了才会叫。其实，爷爷，你应该表扬我爸爸。表扬他什么呀？我们老师经常说，有的人做事特别认真，废寝忘食。我爸爸不就是这样的吗？可惜啊，这地方用的不对。吃饭睡觉都很重要，做事要认真，吃饭的时候也得认真，可不能一边吃一边做其他的事儿。那会怎样呢？长期这个样子啊，会食欲不振，慢慢会发展成慢性的消化不良。有了，爸爸，我有办法治你的消化不良。什么办法呀？妈妈说喝酸奶可以帮助消化。好，那你给我留1瓶。哎呀，不行，只剩1瓶了。那就留给爸爸呗。可我刚才喝过1瓶，我现在也消化不良，我得再喝1瓶，把刚才那瓶酸奶消化。小朋友们，吃饭就要像学习一样认真，不能够做作业，不能够看书，也不要和爸爸妈妈辩论，
否则的话，交感神经就会兴奋，容易消化不良。你们看，我认认真真吃完饭，现在想干什么就干什么了。哎，小莫，你絮絮叨叨干嘛呢？我在做节目啊，把今天的心得告诉小朋友们。他们记住了吗？肯定记住了，是不是小朋友们？哎呀，刚才最后那句话要去掉。哟，最后说什么了？我倒回来听听。你们看，我认认真真吃完饭，现在想干什么就干什么了。对，就这句话。现在想干什么就干什么了。小莫呀，这么说是不对的。饭都吃完了呀。你以为吃进肚子里边马上就消化了呀？是啊，连小青蛙都安静了。哟，你不是把它消化掉了吧？啊，那惨了。肚子里边哪有什么小青蛙？肚子不叫是因为你吃饱了。可吃完饭之后啊，应该稍微休息一会儿，不能马上做剧烈的运动，好让吃下去的食物很好的消化和吸收。我玩我的，它消化不就完了吗？那可不行，它需要你的配合。咱们吃饭的时候啊，大量的血液开始集中到和消化活动有关的器官内。咱们的嘴巴在吃，咱们的胃肠啊在消化。可是嘴巴的工作做完了，胃肠的工作还没做完呢。如果一剧烈运动或者是写作业用脑子，这运动器官或者是大脑都要分去很多的血液，这消化器官当中的血液就不够用了。所以呢，吃饭要专心，吃完饭之后啊要稍稍的休息，这是很重要的卫生常识。我知道了，饭后100步走，活到99。没错，吃完饭之后啊，可以做一些轻微的运动，比方说散步。爷爷，那你吃完饭之后走多少步啊？哎呦，谁去记这个呀？我知道。真的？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数学问题。如果一个人饭后100步走，活到99的话，请问他要活到100岁，像我爷爷这样，他饭后应该走多少步？哎呀，小莫，你数学进步神速啊！不仅会做题，还会出题呢。那你算算这道题的答案到底是多少啊？考一考小朋友们吧。小朋友们，答案我已经算出来了，你们能算出来吗？好，算出来的话，把答案留在老莫家族微信公众号的留言区里。以后啊，我每天饭后都走那么多步，看看能不能活成老莫爷爷。不光要留言，还要记得再看、分享、点赞、收藏、留言，5连击。叔叔阿姨小朋友们，再见。